看这么干净的海水，养殖出来的生蚝，咱吃起来有啥不放心的？今年的生蚝价格真的很便宜。来，我开一个，看看品质怎么样的。价格虽然便宜，但是咱家的品质一直都给朋友们包鲜的、包活的、包肥的、顺丰包邮的，给朋友们发货的每一个生蚝都要达到这个品质。看不看到？哼，多肥，多干净！打开可别浪费了。哇哈哈哈，好吃是好吃，就是有点凉。呵呵呵